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正。我今天出来赶海了，风浪挺大的。我们这边平时一到这个时间段就风就是挺大的。然后找了很久，找了个寂寞，又找了一个海蛎螺。走，我们继续找吧，不灰心啊，慢慢找。哦呦！ 哎，发现个脚，来，爬了！哦呦，哦，兰花，哦，这是兰花挺大的。哎呦，滚的，嘿，哦呦，好，还可以哦，挺大的。哦，哎，别跑！大兰花，哎呦，大长腿呀！来，哎，还想往水里面跑，哎呦，这是，没地方跑了吧？哇，这是大长腿飞呀！ 站起来，哇哈哈！他是在跟你们打招呼呢。来，收了。哎，往这个石头底下看，来，看，低一点，我看见一个脚了，就在那个石头缝底下。来，这是挺大，出来。 哇，兰花，来，出来，嘿，你终于出来了，哎呦，哇，还可以哦，哇，都是挺大的，嘿，6年到7年之间吧，应该差不多了。 这里，还给我吐泡泡！哎呦，我都还没下手，你就直接先开始下手了，是吧？啊！兰花，哇，都是大长腿呀！这是不是组成那个叫什么啊？模特队伍的？哇，这都是海蛎壳。哦，楼下看。 哇！里面还有后续！哇！这是成双成对了！来！好，8年多以上了！哇，这一次先给他来了哈，先给他收了！哇，像个没活完似的！澳龙，来！我看到了，两只，还有2只！这是干嘛？来，可以哦，这只也大，还有一只，底下还有一只呢。7、8年应该是有吧，具体我也不太清楚。挺大的哦，来。出来！来了！哇！别打我！有一只，可以呀！又是小螃蟹、小螺仔。 好久了，那我们就不找了吧。今天收获，身体非常不错啊。这是长腿
蓝光蟹，哇，这都是大长腿啊，模特，哈哈。然后，哇，几只角鳍龙，哇，扎堆呀，在里面扎窝呢。哦，这都可以啊，来，嘿嘿，哇，这估计是在里面搞什么三角畸形链还是什么的，它造全端了啊！这台风天也算是非常不错了哈。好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是阿照，我们就直接回去了。嘿，这小几百随便都有了，拜拜。